心疼呢，我也很想你，知道吗？有你这么聪明，我想我们在一起会幸福的，留下来好吗？好不好？我觉得呢，没什么寂寞。我认为有些人生下来就应该和别人不同，可能我就属于那样。我不想和别人那样，每天上班下班很有规律的这种生活，我可能适应不了。可能我以后会有什么事儿，如果有那么一天的话，你自己找我还行。